我相信爱情啊！我相信爱情啊！我他妈都被爱情开除30多年了，我相信爱情。哎，我也是。你也是，你也是个嘚儿啊！你压根你都没入学，你何来的开除啊？你不母胎单身吗？城里彩礼太贵了，上农村找个大姑娘去。哎呦我的妈去！还农村找大姑娘去？咋的？农村的大姑娘就得便宜给你啊？再说了，就你那样的，那嘚了吧嗖的，你搁城里边看不惯你的话，人家揍你2巴掌，你还能跑，还能报警啥的。那搁农村连个摄像头都没有，急眼了就给你刨了，做化肥，开春的时候直接播地里，那可真是尘归尘，土归土，到时候。我咋就非得让人给跑了？妈呀，那你也不是啥孝顺且儿啊，那一天沾花草的，寻花问柳的，你老丈人看不上你欺负的姑娘，那干啥不给你跑路啊？你说话真难听，我那叫放荡不羁，爱自由。你那叫治安管理处罚表第66条。哎呦我的妈！放荡不羁爱自由呢，给你抓了，看你自不自由，还烦我。普通人要有存100万，实在是太难了，真的是。这有啥难的？不就是不能吃苦吗？多来几份兼职，白天上班，晚上送外卖，那个做代驾啥的，那年入100万不是很轻松吗？妈去，说少了，那用不上1个月就得资产过亿，张张都是玉皇大帝。站着说话不腰疼，真的是。哎，那你咋不去呢？白天上班，晚上上班，还没等年入100万呢，就得年底大办，真的。然后促使赔100万，哎，确实能啊，确实能。普通人想存100万需要多久啊1个月1万块钱工资的话，不吃不喝8年半呗。那也不难啊，玩呢。1个月3000块钱工资，却觉得100万是小钱的人是什么人？你本人。我月薪3000是因为1个月只有30天，那如果1个月有100天，那我的月薪将高达1万。你没事吧？你可真厉害，真的是。你没有厌食症吗？你给你自己都画饼啊！你不懂，这叫乾坤未定，你我皆是黑马。哎呦我的妈呀，还乾坤未定，你我皆是黑马，你那叫闹钟一响，你我皆是牛马。哎呦我的妈！要不说人呢，一旦上劲儿的时候啊，他自己都给自己吸了。一旦上劲儿。Holy moly moly moly！ 有没有人跟你们男生说过，就你们车里头就是有味儿？哎，我就一上车啊，妈，我好像坐谁被窝里，就是闹不登的味儿。哎妈，我好像让你给我夹卡去窝里了。你有老多网约车就你车上那味儿了。哎，我就本身我不晕车啊，就有一股那个老人味儿似的，你知道吧？完就体臭，完再加上脚臭。再加上车本身只来这皮革味儿、汽油味儿，然后暖风直接晕车 buff 拉满了，哎，就真的就这种味儿，一般人都调不出来，我都不知道咋形容。那我每天惊喜一下吧。对，你好好给你的车杀了菌吧。哎，你妈前2天说给你介绍对象，是不是吃饭前好好的，完你送人家回去就黄了？别说了啊，一针见血。我是一针见血，我没插你大动脉是吧？我告诉你几个地方能找到有钱的男人啊。高尔夫球场、马术俱乐部、高端的游泳馆、健身房、5星级酒店的行政酒廊，还有互联网大厂。最后一个啊，有名气的寺庙。你干脆告诉我，让我上汤臣一品去挨家挨户敲去得了呗。就你说这几个地方，真的还真就寺庙靠谱。
那其他地方的门票也太贵了，要不咋说许愿得上庙里头呢？我都不知道从啥时候开始有这观念啊，还非得说是找个有钱人。你说他成为有钱人不比找个有钱人强啊？说的对。哎，你看你格局大的啊！哎，你要那么说啊，逆向思维，那我没事到那地方转转，那我不就找到对象了吗？上那些地方的不都想钓有钱的凯子吗？那又不是找有病的傻子。你这又上升到人身攻击了，我差啥？我不就没钱吗？我又不是一无是处。妈，你还不一无是处呢？那家伙30来岁，人家30来岁都有房有车有房车，你那30来岁有毛有病有毛病，站起来快乐都迷糊。30岁的人，哎，50岁的眼睛，60岁的膝盖，70岁的肩膀，你的腰刚过完80大寿吧，头发都快过头期了。不是你，但是你的钱包像一个新生儿似的，是吧？全身上下都已经进入老年的状态了，哎，就光脑瓜的留在幼儿园阶段了，多牛逼！年轻，上帝在你身上，门也没开，窗户也没敞。不是每天就买同一组号码吗？他中过吗？买他妈20来年了，真的是就这么执着的干一件事啊！但凡他干啥，他早都发财了。他总幻想能中500万，完了好摆脱我的魔爪，一点不吹牛逼，真的，我从来都不担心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每次都跟他买一样的号码，并且我都加倍。哎呦我的妈！但是我以后就不买。咋的了？啊，你看了前2天那新闻是吧？江西那花了10万块钱嘛，中了2.2亿那个。你要有10万块钱的话，你能多买彩票吗？那肯定不能啊，那我不倾家荡产了吗？那你要有100万呢？也不能。那你要有1个亿呢？那我都有1个亿了，我肯定不买彩票了。对呀，所以说。我操！难道真的是穿越啊？要不说你的脑瓜里有不一样的，真是。啥意思？你出生的时候，上帝给你脑瓜里安漏勺了。要不说一个人啊，他脑瓜不够用的时候，你骂他都不能拐弯抹角的。他10万买5倍，中2.2个亿，还得合理避税，那就相当于是每一注奖金都不能超过4000块钱才能合理避税。80个数字里边选7个，这组神奇的号码，他一次性他得买5万注。哎呦我的妈！这要是真的的话，那不比甄嬛逆袭还精彩呀？可不敢胡说。那你的意思是？我没啥意思，我可啥也没说，看后续怎么说吧。我估计是没啥后续了，应该就是不了了之了。我估计是没啥后续了，应该就是不了了之了。